我们现在来做录音系统前的系统设定。在电脑的右下角有个工具，那个状态列，我们可以选择上面的设定。因为我们要调声音，当然是选择音效管理程式。好，来按音效管理程式，滑鼠右键点开来以后，音效管理程式打开来，你会看到喇叭跟 front mic， 这是因为我们把麦克风插到前面去，所以会出现 front mic。好，你打开来以后，你会发现这里是打叉了。当这边打叉的时候呢，将没有声音，所以我现在把声音打开来，然后呢，再把音量调大，这样子我就听得到我们在录音的时候，你就听到你自己的声音。然后这里的感度，原则上你不要调超过10dB，超过10dB你可能会录到电流的声音。好，全部检查过，看看有没有打叉的地方，没有打。如果呢有打叉的地方，记得把它关掉，然后按确定。离开以后呢，这画面会整个关掉。好，我现在按确定。好，这样子你就完成了系统设定了。